当你有一个声控老公。今天就不了啊。哎，你要干嘛？洗碗了。放下。我们女人是不用洗碗的。那我们不洗，谁洗呀？你老公洗，你公公洗。为什么我们要洗啊？你有没有听过一句话叫“恭喜发财”？他们不洗，那怎么发财？老妈，恭喜你啊，第二当奶奶啦！来个知识缘分了，几个月啊？给我100块钱，我就告诉你。啊，都给我得了嘛！好了，都给你了，你收了几个月啊？奶奶，猜猜我是谁？哎呀，讨厌！猜，有毛病啊！呀，你昨天是不是去买金镯子了？对啊，多少钱1、2万吧。你个败家娘们儿！兄啊，你怎么这样说呢？老妈，你说杨买一个金镯子花1、2万块钱，你说他是不是败家咯？那我怎么败家了？我买的又不是给我自己戴的，我买的是给老妈戴的。你说隔壁王成家他儿媳妇给他买了一条金项链，天天在我们面前嘚瑟，那我不得替老妈扳回来一局啊？你说我给老妈买，那叫败家娘们吗？我给外人买了才叫败家娘们。这句话说的非常对，没毛病。杨啊，你坐在这边干嘛啦？这边风这么大，等一下感冒怎么办？快点回家！你儿子叫我滚啊！叫你滚你就滚呢、你要叫他滚啊！我哪有这资格啊？那房子又不是写的我的名字。虽然名字写了他的，但是房子是你们2个的啊。他老是说这套房子，明天我带你去房产局，把房子过户在你名下，主动权在你手上。到时候有事没事要叫他滚，他不滚你要叫他交房租。走，干妈回去，我去心理他。我们总会绕啊绕。你怎么还不去干活啦？凭什么要我干？我干了一辈子了，我今天要休息。那我老婆好不容易在家休息1天，我不能陪她吗？我儿子休息，我也想跟他聊聊天的。好了，别吵了，我去干行不行？行。这么晚了还不去煮饭？你要我做啊？我叫谁做？好，我去做。啊？你怎么不按他们出牌？不是说让一聪做吗？妈，自从我嫁过来以后，我就感觉你每天像个俘虏一样，每天都找我们平时忙，都是你一个人带着2个娃，还要煮一大家子的饭，更不用说平时那些琐碎的家庭劳动。你今天就好好休息，我来做就好。好，谢谢。要走开，我找一个东西。不是刚吵完架吗？你来我房间找什么？找台阶呀。哎，我以为你以后再也不跟我说话了，我还以为要跑了。我为什么不要跟你说话呢？那我们俩刚刚吵架吵得这么凶，我不是想着刚刚吵了这么久，你会不会口渴啊？我想请你去喝饮料。你不生气啦？有什么好生气的？我们2个不是结拜过了？天上下雨，地上流，婆媳吵架不记仇，怎么了？你还在生气吗？
没有。做大点事啊！你不要跟我儿子过了吗？还是我跟他断绝关系？美好真的。我们一起去喝奶茶的。想喝什么？奶茶。包子熟了。哇，包子熟了，我先来一个。你别吃，我儿子先吃。看到了没有？这才是我亲妈！哈哈。哇，好吃好吃。哇，老妈太香了，我再来一个。行，这包子熟了，你可以吃。看到没？这个才是我亲妈。我也吃。用别人抢了啦！当命男儿媳妇，该干活时却在睡觉。天天在睡觉，玩手机，饭啊不煮，娃啊不带，我儿子到底喜欢你什么呢？老妈，此言差矣啦！我有一样好就好啦，我婆婆好啊，那我婆婆温柔大方、美丽善良、勤勉持家，是不是？我婆婆好啊，天天就要这样说，等一下给猫下去。好了，去睡觉了。爱你哦。准备要吃饭喽。好。这么多啊？对，就土鸡哈，多吃一点，补一下。好，来，这个给你。不用你吃，你多补一点，快点吃。老妈，你看这个金镯子好不好看？好看，像不像样？像。我跟你讲哈，别的婆婆有的，你也一定要有。真的吗？真的啦，你看哈。好，1、2。骗鬼！心里种下一颗种子，哒啦滴答。杨啊，给我1500，干嘛用？给你女儿交舞蹈费，一个学期不是才1000块吗？涨价。哦，你等一下啊。喂，老公，给我转2000块钱，你女儿要交那个舞蹈费。好，快点啊。可以呀，转手就赚了钱了。孩子，干嘛？啊？给你转3000块，3000块要干嘛？给你女儿交舞蹈费。好，我马上给你走。你2个赚钱很快，马上转到3000了。不用啊，我自己去交。帮我盛口饭，一口就好了哈。太多我吃不下。这是一口吗？你不知道我在减肥啊？你盛这么多，我哪里吃得完啊？我来。来一口。你娶了一个媳妇还是找了一个保姆？爱吃不吃？哼！老妈，我回来啦！回来呀！我饭菜做好了，赶快去洗手吃饭。哎，老妈，孩子呢？孩子在睡觉啦，我要去洗衣服。你有衣服要洗吗？我顺便给你洗。哎呀，算了吧，你什么面料的衣服都放在一起洗，等一下的衣服都被你洗坏了，还是我自己来吧。杨啊，你刚才那是什么态度啊？我以前怎么没发现你是这样子的？你怎么跟老妈说话的啊？老妈平时都是任劳任怨的，你还挑三拣四的，还嫌这嫌那的。然后老妈还是如此的把你养大，那我们现在已经有自己洗衣服的能力了，为什么还要再依靠你呢？像洗衣服这种小作业，老妈现在一把年纪了，也应该让她自己了。为啥对老妈这么好啊？这你就不懂吧？我对咱们好，不仅为了老妈，而且是为了我们孩子。你想一下，有什么样的父母，就是有什么样的孩子。我对咱们好，那以后我们的小孩长大了，他对我们肯定也差不了的。
老妈，以后家里面这个活啊，就由我跟你儿子来干，你在家享清福就好啦。此时一定被早晨爱的人正在路上。老妈，你看这个女的好不好看？好看。哎，你仔细看看。哦，这个眼睛很大，皮肤很白，身材很好。这个是谁呀？皮肤比你白，你闺蜜吗？这是你儿子的前女友。你晚上要想吃什么？我想吃能让我变白的。呀，被你安娜呢？你给我害惨了！我害你什么了？你会白他出来？雨桐，你做他，你娶一个媳妇回来，天天被他拿住。我也不敢啊。你去做他，做完了我给你退哦。你做的哦。你要做这个哦。老妈，我想吃点水果，你去帮我削一点呗。吃什么水果了？我看你像一个水果。家里只有苹果呢，我来切苹果。你想吃什么？我去给你买。你别动，你躺好，我去给你买。我去山上给你摘新鲜的。媳妇啊，你以后想吃什么哈，给我说，我可以给你买。娘，你不是跟一聪出去买衣服吗？这么快回来了？早上不是两个人笑呵呵出去，怎么现在回来脸臭臭了？哼，他到的地方他都不下车，他直接让我自己去买。然后他说他坐在车上等我。你说他让我带他去买衣服，他都不试衣服，我怎么给他买咯？我给你说了多少回了？给你说不用管他，爱买不买，没有衣服穿哦，不用给他买，还赶你去穿破烂。走，我带你去逛街。啊，我跟你讲个事，你不要生气哦。你说呗，还那个什么事，我还生气？你真的不要生气哦。哎，不会，你说小事随便闹，大事往我身后靠。我今天跟你妈吵架了。谁赢了？她今天没发挥好。哎，意料之中，没事，你俩半斤八两，谁都不好惹。你怎么能这样说呢？哎，幸亏你赢了。为什么这么说啊？你不比你婆婆难哄多啦？那你晚上自己吃一点哦，我出去一趟。那你要去哪里？那我不得哄哄老太太去？那你回来，我跟你一起去。哼，行吧，有个姐，走。走。老妈啊，付钱了。对，我们来玩个游戏来。不要。等一下钱我你给我骗走了。不会啦，这次保证让你赚。来，我拿200，你也拿200。这样行吗？你看嘛。不要给我骗哦。然后你300给我，这400你给我。真的吗？好，我这400给你拿走。不错吧？赶紧去煮饭。我先去煮饭哦。有这个好要叫我哦。哎，哪个叫我煮好再来。好。放下，这我老公给我做的。养你几个意思啊？为什么不让老妈吃菜啊？放下，这个也是我老公给我做的。你什么意思啊？儿子，你不熟了。杨最近对我意见很大，这个也不给我吃，那个也不给我吃，天天还对我生气。好啊，你竟敢这么对我妈！来妈，我给你2000块钱，你喜欢吃什么你就去买什么，我也不吃了。
往事一幕幕，伤心一幕幕。妈，我来。你又咋啦？你手不是刚烫伤吗？我要帮你，你又生气。你两个怎么了？今天中午他做饭的时候手烫伤了，叫我去帮他买药膏，我忘了，然后他就一直不说话。我想起来之后，我说要去给他买，他就说不用了。我们家有一把伞哈，有一次下雨哈，我带了它，可是它一直打不开，直到我走了好长一段路，卡住了伞才打开。妈身上的衣服已经湿了，那不就多余带了这把伞吗？对。多余的还有夏天的棉袄、冬天的风扇，还有你那，直到了嘘寒问暖，恁某若需要你的时阵，你若无及时出现，安尼都无哪意念着。关心这个物件吼，时间是真关键的，伤早伤暗拢是未适合，你家己去好好去想看。我们总会绕啊绕，绕啊绕。你说，哎，能不能给我拿点钱？我哪里有钱啊？老妈，给我点钱。你怎么可以跟老妈要钱呢？我没有。呀啊！要出去要衣服哦，天气很冷，衣服要穿。好，谢谢老妈。感谢你给我简单的陪伴和温暖，感谢你为我服。老妈，你吃榴莲哎，我也想吃。你脸皮怎么这么厚？刚刚我吵完架，又来找我要吃了。你当我傻呀，老妈？我们俩早晚都得要和好，那我等你吃完了再和好，那我不就亏了？你呀，就是嘴巴甜，我想跟你生气都生不起来。哎呀，一家人哪里来的那么多气？俗话说得好，打断骨头连着筋，关键时候我还得要靠老妈你的帮衬。你看那些婆媳不和的，但凡有一个人像你脸皮这么厚，也不能做到老死不相往来了。老妈，我跟你讲啊，这人啊，在外面是得要脸脸，但是呢，在家呢不能太要脸，可不能弄反了，不然呢，在外面的人呢会瞧不起你，家里人呢反而也会疏远你，你说对不对啊？你说的对，这盘龙给你。哎，谢谢。哇，老妈，你的脸真大那个人家说脸大的一般脾气好。真的吗？为什么？他翻脸比较慢啊。男人要洗碗才能当老板，男人要做饭家财又万贯。男人干家务将来能暴富。男人要拖地正太体可以。抱歉啊，我一会儿啊。起来！安娜，你快点给我留你的台面。白事情，你会知影嘞？你报讲是哪？我不知来林叔讲咧。你乱说讲，你哪不去读册尔？拄要互我用尔？啊！你搁再来，搁再搁谁？老妈，你看你儿子我，整天在这里好吃懒做，什么都不干，就知道玩手机。这又不能怪我，谁叫我有一个美丽善良、温柔大方又勤俭持家的好婆婆呢？是不是嘛？呀，你晚上想吃什么？我煮给你吃。等一下我就猫下去，以后买什么事情不要叫我。带我走向大海。我儿子请你回来，想说请你回来过日子了。哎呀，肯定是过日子的了呀，老妈。是过日子，每天叫这个婆婆给你煮饭。哎呀，老妈，这里就不懂了啦。天天做饭的婆婆啊，会长寿。真的吗？
能承受吗？古人云：婆婆要想活得久，多往厨房走一走，多给儿媳做做饭，婆婆越活越灿烂。再给儿媳煲个汤，婆婆长寿又健康。吃完饭之后啊，再刷个锅，婆婆能活到100。不想做饭你就说，每天借口这么多。哎呀，老妈，不是找借口，你看你也是有孙子的人吧？以后啊，我也是当婆婆的人。你现在所做的一切都是我以后学习的榜样，你来做，我来学，知道吧？有道理。好，我去做饭，你帮别人。老妈，算你看。哇，画的还挺像哦，这3个9了啊！嘿，我还是专门拿着你的手去量的诶，我还怕画小了。谢谢你哦，帮我拿一个剪刀，给我剪起来，我戴一下。啊？嘿嘿，这么大的镯子，这个很贵呀。赶紧试试看大小有没有合适。哎呀，我有的戴就好啊，给我花这个钱干嘛？哎呀，没事，这是你平时给我的钱，我才零花呢。啊，这里来，换着戴。好，拿出去给你小姐妹炫耀一下。我走啦。让我用生命中最嘹亮的歌声来陪伴你。世界这么大，爱是遇见你，多少次疯狂，多少天真，一起做个梦，有一天我们会重逢故。老妈，问你个问题呗。什么问题？你说如果我们俩闹矛盾了哈，那你希望你儿子向着谁？你说那2个会有矛盾吗？我说如果发生矛盾了呢？你希望你儿子向着谁？没有如果，那万一真的闹矛盾了呢？肯定向着你呀、我不会让我儿子向着我的，因为跟他过一辈子是你，不是我。你们2个小家庭和睦了，才能组建这个大家庭。我跟你有矛盾的话，不是为难我的儿子吗？所以说真的有矛盾我会让着你的。我这个年龄啊，什么道理不容懂，你就放心。先吃完了不管，后吃完了去洗碗。老妈，聪明能干、温柔善良、美丽大方的老妈，你来。你不要说了，我不要听你这一套。哼，我不洗。要不然我们来猜硬币，谁输了谁洗碗，好吧？好，可以。看好这个硬币，看它是几几年的？哎呀，我自己去洗呀，讨厌。爱你哦。一天到晚什么事都不做，就知道玩手机、买东西。你是凭什么？凭什么？凭我的婆婆温柔体贴又会照顾人，而且呢又还会赚钱，这都不说什么，又还长得漂亮，你说我凭什么？算你小子会说话。爱你哦。哼。这西瓜你2个人一人。好。我就没吃西瓜了。一人一半。我这不是一人一半的吗？切西瓜不会切吗？我来切。我懂了，来，杨给你。这个不是给你的啦，这个才是给你的啦。杨，这个给你吃。谢谢老妈。不会疼了。有太多男人的痛，男人的痛，男。剪刀石头走，跟爷去玩。不如好好欣赏一秒迷迷糊糊的浪漫。老妈，你跟我干嘛？我看你走出来，你家拢我踢。哎呀，你受了委屈老妈知道，老妈是过来人，你的气还没消出去住5星级的酒店，4几天再回来，想吃什么好料去买，我老妈钱给你，来，你去找你的好闺蜜，你爱玩几天就玩几天，给2个孩子给她带，我也要出去玩了，我也不要给她带，给她多带几天，看谁厉害，小孩带衣服我也给你带出来了，拿去，多玩几天，玩得开心了再回来。妈，希望你被这个世界爱着，希望你笑的是真的快乐。老妈，
啊，你在干嘛？切水果给宝贝吃啊。哦，评论区里面啊，都说我们俩关系这么好，是因为你只有一个儿子，要是有2个就不一定了。你怎么看？确实不一定啊，自己嘛，不然一生一世开心。那你会偏心吗？会啊，那你也太诚实了吧！我肯定哦，要偏了一个过得不好。你想当那个过得不好的？那还是算了吧，我还是当那个好的。我到时候跟你一起去帮那个不好的。有啊，父母拢想一碗水端平，兄弟端不平，是不是？所以一家人要互相帮忙、互相理解、互相包容。來日縱使千千闕歌，飄於遠方我路上。來日縱使千千晚星，亮過今晚月亮。老妈，你说你儿子是你亲生的吗？这样讲这个话，长相看不出来吗？基因这么庞大。那你知道为什么每次我们俩吵架你都只骂他不骂我？我骂他打他，他都是我的儿子。不管什么时候他都是我的儿子。你有人说吗？我骂你，你不生气吗？你越生气，跑回去了，我2个孙子要怎么办？妈，你是这样想的？对啊，我觉得当个儿媳妇啊。让我白感动这些年了。我一直把你当亲妈，可是你一直把我当外人。你知道吗？从今以后就把我当亲姑娘对待。这样子好吗？好啊，怎么不好啊？我们都是一家人啊。好，你试试看。好啊，可以。好啊，再来吧。你想到啊，细个除了食困变手机无做半项规堆衫裤袂去洗袂去洗涂骹唔洗唔长时阵到唔知人去煮饭先。等下迄囡仔转来要食哪？去做工课啦。好了，我不当了，你这个入戏太深了，我不当你女儿了，我当儿媳妇挺好的。当然。手捧我头，彩礼没有一滴油。如果你手了不用碰到这个杯子，钱有办法拿到，给你拿走。不可能，你那个杯子粘住了。没有，我是这种人吗？再来，我钱放在杯子里面，你呢？手不用碰到杯子，钱也拿到，你拿走。真的啊？真的。来哈。天青青啊，地灵灵，好听我老师爱众心明啊。乱讲。真的啦，你自己看。好，我再加200。你呢？手不用碰到杯子，你拿到，你拿走。没有拿到，你要500给我。可以啊。你这样不行，你得要拿一个透明的杯子，这样你才看得到。好。往事一幕幕，伤心。吃龙眼。老爸，我不吃。你不是最喜欢吃的啊？吃龙眼啊！谢谢老妈。哇，好甜哦！姐姐记下吃哦，姐姐我过来去背。好，谢谢妈。老姐来听，我讲。讲哪啦？咱结婚3到5年将来你也毋捌讲摆年羹好食，你今年身躯也好安尼，伊要食年羹你就给我摆开。阿哥，这你毋捌咱汉前对伊好，后尾咱食老的时阵，伊就对咱好啊。没错。过来帮我把高的地方擦一下，我擦够。好。一通啊！杨，你家叫你是听无的？表卫生尔，你迄敢无摕一个蓝面布就好啊啦。蓝面布你去拼？我来拼。春节到遐工课去斗做，伊话2个人去斗切的，安尼叫拢叫袂叮当。就讲真简单，来蓝面就好啊，毋对的。真简单，家己去做工的。好啦。今来工课参完做袂了，你讲？这怎么擦不掉这油烟啊？你说打手语算很简单的，他天天只知道打游戏。走开啦，我来啦。
你就用这种油污巾，这样子咔咔咔喷几下，你看油污就会顺着它的这个时间就慢慢的就滑下来了，很快的。然后直接这样一擦，你看是不是很干净？像这一个呢，家里面只要有油烟的地方哦，这样滋滋喷几下，然后轻轻一擦，很快就干净了。你摕只盆仔来我。老妈啊，家大的还是小的？大了。哦。那盆是拿了个生的还是浅的？浅的。哦。盆拿了个塑料的铁的。塑料的。妈妈，盆在哪里？唉，现在唔是讲啊。我家己来摕啊。老妈，我才想起来，你儿子哦就是个大骗子。之前跟我讲，他身高1.78米，年收入30万，人老实，话不多。我还偷笑我捡到宝的，嫁过来这么多年，我才反应过来哟。戆囡仔咧，你家己理解唔对啦。我家己的囝我要打唔知，伊讲的吼是身悬比切，啊8年收入30万，人老吼是歪无济。